茅山森林世界。人家高考，我来玩漂流。景区的游览车大概15分钟一班，39块钱，可以无限次乘坐。如果步行，则到漂流和溯溪大概要15分钟。从这里进来的，然后我们现在在这里。我买的门票包含了漂流，听说这个是窝囊废版。先存东西。穿好救生衣，然后去这里坐车，会全身湿透，要带换洗的衣服和浴巾，一定要做好手机的防水策略哦，因为船的底部基本上都是湿的。想要玩刺激一点的人就背对入口坐。He's got a smile that it seems to me reminds me of childhood memories where everything was as fresh as the bright blue sky. Now and then when I see his face, he takes me away to that special place. And if I stay too long, I'll probably break down and cry. 漂流真的很有回到童年的感觉，非常解压。这个是朋友拍的夜漂的场景，超美的，感觉好梦幻啊！刺激吗？恭喜简女士打卡茅山森林世界窝囊漂流。溯溪是一个免费的项目，可以来这边泡泡脚、踩踩水，还有秋千。这个好好玩啊！一定要穿鞋哦，不可以光脚下水。玩水还蛮耗体力的，累了就可以在这边的躺椅上休息，享受人生。塞拉利。看到人家老夫老妻在这边拍照，然后打卡一下。我一开始不敢踩，然后我就只能一下一下，挺刺激的，因为它的路不是很平，然后你就可以感觉到那个讲不清楚，自己来玩吧。重吗？它的那个驾驶感怎么样？挺好的，踩油门，然后车才走，就你就可以自己控制速度。茅山森林世界还有很多小动物，然后小动物都有它们的下班时间，我们要赶紧出发，因为我们还要路过魔法黑森林。风之神请吃一个，哇！是不是我说错话，惹你生气了？前面领取你的宠物。哦，这里有宝石，这里有宝石。自己睡，那么的甜言。
这里的魔法大概就是时光倒流，回到无忧无虑的中二时期。哦，是这里。哎，哇，能摸吗？可以摸的，随意摸的啊！所有景区，我们景区身上卡皮巴拉身上一点味道都没有。这是我第一次见卡皮巴拉，我没有想到它是这么大的。你也想下去吗？这是什么表情？这是他们发出来的声音哎。此类动物。再来一根，再来一根。和饲养员大叔说的一样，这里的卡皮巴拉感觉非常干净，而且很开心的样子。它好丑。我以为你是猴子，我也以为它是猴子。结果你是霍比特人。太好笑了。看到蚊子了吗？记得要喷药水哦，这里毕竟是森林。林深见鹿。上一次见到自由的小鹿还是在奈良，没有想到这边也有。你已经想好要吃这个了，对不对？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。我买了一盒小鹿的蔬菜水果，本来想拍那种安安静静喂鹿的美好时光。会抓我吗？是什么东西啊？火鸡啊！快收起来，快收起来！收不起来！你太坏了！救命啊！被抢走了！但是摸到了。没有吃，这个根本没有。我没有吃的了吗？摸到小鹿就会有1年的福禄，简直就是赚到。来看树懒，有一个带发卡的树懒，不知道能不能看到。阿弥陀佛。脸在哪？有点渴望的眼神，有点好玩。我就说摸了小鹿有好运吧。进来没多久，饲养员小姐姐就说到了朵朵的吃零食时间。现在由简女士为您现场转播。朵朵小姐已经完全被黄瓜条吸引。朵朵小姐伸出了她长长的爪子，真是快很准，如疾风，如闪电。它多大啊？差不多2岁。树懒能活多大？20几年吧。这么久2岁还快很小， 2岁还是小朋友哎。对呀，小宝宝。哎，睡觉了吗？是他不睡觉了。充分保存能量。他要睡多久啊？一天？18个小时以上。太爽了。
秀，还有好多发卡。看完树懒想跑去看小浣熊，结果人家已经下班喽，那只能下次再来啦。我这边还蛮好玩的，很适合过来过周末。你还知道常州约会的好地方吗？在评论区告诉我哦。点赞关注，谢谢。